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，今天过来修一个冷库。这个冷库是一个大3P 的保鲜库，要求温度是0到5度，机组是风冷的。现在的故障现象是压缩机不启动，外风机正常运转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冷库的室外机用的压缩机是鼓轮的。鼓轮压缩机的质量还是可以的。压缩机的上面有2个大电容，黑色的是启动电容，银色的是运行电容。这一点和空调是有区别的。现在很明显的看出启动电容的下方有液体流出来了，应该是这个电容出问题了。咱们现在就把外接的上盖拿掉，看一下电容是什么情况。上盖拿掉以后，现在电容就整个露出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启动电容的周围全是露出来的液体，应该就是这个电容不行了，液体漏光了。这个启动电容上面有一个电阻，和运行电容有很大的区别。这个电阻是起到放电的作用，所以咱们要换也要换一样的才行。因为我经常修这种机组，所以车上正好有这个配件。一会儿咱们就把这个新的电容换上，测试一下，看看压缩机能不能启动。这个电容的容量是160到193的，它和普通的电容还是有区别的，这一点要注意。旁边的运行电容可以用别的代换，它是50微法的，但是启动电容必须换一模一样的才行。由于这个机组已经用了很长时间了，所以咱们最好把2个电容都给它换了，防止运行电容出问题，造成压缩机的损坏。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继电器也是冷库机组上独有的，它是进行运行电容和启动电容的切换用的。启动的时候，启动电容接入，等到压缩机运转了，运行电容就接入了，启动电容断开。现在2个电容都已经更换上了，一会儿咱们就启动开试一下机，看看压缩机能不能正常运转。现在把配电箱的总闸推上，过了一会儿以后，室外机正常运转了，风机和压缩机都正常工作了，这样机组就修好了。其实这个电容更换起来和空调一样简单，但是收费要比空调高好几倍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